真的是老师。师尊，你怎么了？恐怖，大恐怖！无知神念被一声道喝直接震散。那背影绝对是老师，不，比老师河道前更加深不可测。道祖为何会出现在朝歌？老师背对众生，言语间是对我的不满，是在责怪我窥探天机，还是在警告我封神之事处置不当？老师境界又高了，我等圣人还在争夺气运，老师却早已跳出棋盘。不行，我必须闭关，揣摩老师深意。活下来了，刚才那股威压，感觉灵魂都要冻结了。这就是圣人吗？隔着千万里都能杀人，躲在朝歌不是办法。圣人一气一息，迟早会真身降临。道士特效冷却，必死无疑。最好的防守就是进攻，那我就去昆仑山接着演。只要元始天尊承认我是道祖，这三界谁还敢动我？勇气可嘉，发布主线任务，前往昆仑山玉虚宫震慑阐教，奖励拥有被动技能，圣人光环为。这全息投影没个实体，大腿要断了。哟，这位道友面生得很啊，这是要去何处？